正经关不了，关不了正经。好，天气渐渐冷了，圣诞节的气氛越来越浓了。我超爱圣诞节，真的。以前我在美国念书的时候，那时候我还不是基督徒，我也没有什么，对于这个宗教没有什么感想。但是我好喜欢那个圣诞节，因为那个音乐、那个氛围，还有那个家家户户装点的庭院，那感觉真的是超棒的。尤其我在 Wisconsin 念书 ，Wisconsin 呢，中西部的小镇，它还很传统，大学城。几乎每一家他的庭院都弄得美轮美奂，而且大家好像在比谁更用心，真的你就会觉得哇，真是很漂亮。然后你走在路上，你会觉得那个整个氛围，然后天气冷冷的，然后就特别想家，然后我会觉得很感恩，然后充满了祈福感恩的那种气氛。那今年呢 Christmas 听说呢要到改时间了，就是这个全世界都把圣诞节改到1月9号，为什么呢？因为圣诞老公公要隔离14天，我自己讲都想笑，因为本来12月24号晚上，因为圣诞老公公要隔离14天，所以改到1月9号才会出来送礼物。好了，各位小朋友，那个回去跟小朋友讲，圣诞老公公因为要隔离，万一筛检出来阴性，或者是他没有拿那个陈时中的三天的核酸检验报告阴性的话，他可能就会出不来了。好了，我今天正经一点，我今天啊发现我昨天去国民党中常会真的是去对了，其实我蛮开心的。我说实在话，我感觉到国民党中常会的那个气氛那个氛围是很好的，我觉得国民党有一些改变啊，你会看到年轻化，就草根化、平民化，真的，以前我不知道，但是我以前跑新闻的时候，常常参加这种国民党中常会完了以后的记者会，看到那种欧桃啊掐，你知道，那种真的是达官贵人，然后走出来的人，有人撑伞的，哈，有人这样开车门的，然后那个那种就是很这种。开门的很狗腿的，但是你现在看到的国民党就真的不一样。好，所以我现在觉得政党轮替来轮替去是好的，真的好的，因为人性是一样的，不管你民进党、国民党、共产党、共和党、民主党，你只要不被监督，你都会变成金光党，这个是人性。所以我们与其去奢求一个伟大的政党，或者去追求一个伟大的政治人物，不如好好努力的去深耕一个民主公平的体制。那我昨天这个从国民党出来，我觉得我真的是打中了。民进党很害怕，像过街老鼠吱吱叫，总统府也出来呛，而且还不止一个人，民进党也出来呛，总统府派了好像两个发言人出来呛吧，民进党张敦涵出来呛。民进党呢找了一个发言人，哈，周什么江杰，对，好，又找了一个林鹤鸣，你很少看到一个单一议题轮番呛，而且呛的内容坦白讲没什么道理，他就是怕了，我真的觉得打中了啊，民进党害怕了。其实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民进党的其他民意代表没有人讲话，你看我说我打论文门到现在，进来帮腔的只有管碧玲，只有王定宇、王浩宇、段宜康，再来呢就不太有人谈这个事情。为什么？因为他们都知道我讲的是对的，他们私下有一些人真的跟我说，彭批你说的真的是对的，所以他们就选择不说话。不然你想想看，你以民进党以前的性格，这不打群架，不把我殴成猪头才怪。你看看有几个人出来说话，你就知道说大家心中是有一把尺的啦，不管你执政你在野啦。而且昨天我其实也很高兴，是我到国民党的中常会还碰到不少熟人啊，有人过来跟我握手说，文正你好，我是你岳父李伟的好朋友，以前在资策会的时候啊，在基金会的时候，那有人跟我说，
哎，文正，然后我跟你家小孩熟，什么什么哦，那还有人跟我就是同学的啦，老师的啦，我觉得国民党变的啦，我只能说，以前我印象中那个欧桃阿掐全是达官显贵，然后全是一些官一代、官二代，那个气氛已经不在了，这是国民党好的开始啊！以前我说国民党不倒，台湾不会好，还好国民党没有倒。因为国民党如果真的全倒了的话，今天民进党应该会骑到人民的头上撒尿。我还是觉得要制衡，两个党也不是很够。有的时候这两个党呢，为了共同的利益，会妥协，会分赃，所以最好是三四个党，党党不过半，那这才是真正的一个调和台湾各族群、各生态。台湾很特别哈，台湾有不同的。意识形态有不同的族群，甚至有不同先后来到台湾的移民。现在新住民也是一个，有一定人口。那么也有很多不同的语言，是一个移民社会。台湾是一个很特别的移民国家。那么我们就应该要有一个，更包容的这样的环境啊。我觉得美利坚合众国之所以可以权倾一时，就是他们设计了一个很好的制度，让全世界逐梦的人来到这边，都可以享受一个公平的环境。但是somehow这些年来，美国有一点变，我觉得说不上来。我觉得我在美国念书的时候是1990几年代，接近2000年，那个时候我非常喜欢美国人的逻辑思维跟文化，我觉得在这个社会中生存，我有安全感，因为我知道规则很清楚，人不需要走后门，努力会有好结果，而且这个社会的法规制度是公平的，他相信诚实的人，你只要讲实话，没有什么事情是很大不了的。那人跟人之间呢，你说歧视有没有呢？这难免嘛。这个不一定是黑白或者亚洲人的问题。你说白人跟白人之间没有歧视吗？你说在台湾只有省级种族的歧视吗？没有哎。你同样，我跟你讲，人就是一种奇怪的，很喜欢阶层化，三个人就会分两派，啊，没有关系，因为人都是罪人。好，那我们只要知道人有这种毛病，那你就要用一个很好的制度来节制。让有权的人不扩权，让没有权的人有资格参与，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到目前为止，我认为民主政治、民主制度还是一个最好的制度。但是民主的前提是要公平正义，不能够用民主之实去行这个邪恶的内涵。就像蔡同学一样，好，那昨天呢，我觉得蛮特别的。我进到国民党中常会之前，我看到了三四十台吧，各种各样的摄影机。我第一次想，哇，台湾有这么多媒体，他们都架好在那等我，所以我就简短的接受了一下访问。那这一段因为很多媒体都没有刊登我只看到联合新闻网、台视，那我们就借用一下他们的画面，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昨天在进入国民党中常会之前。记者给我的一些联访，来，我们来看看这段。今天呢，对，我们来谈谈新闻自由、言论自由。那今天这个场合很特别。前天以前呢，我是深绿极毒，昨天我变成中共同路人，今天我来到深蓝的阵地，蛮有趣的，很期待。结我束会了。担心说被过度解读，说哎，好像是情感。我早就被过度解读了，怕什么？那今天有特别想要，就是说活动哪一个点去抽个去跟大家谈一下你的想法。我想我会谈谈我对新闻自由一向的理念吧。我会谈谈中天，我会谈谈政经看民视是怎么被关掉的，然后我会再谈谈我们在网络上谈这个假论文、假博士的时候，我们遭到一连串的打压。我想这三件事情可以串起来，可以看到今天我们的政府怎么看待言论跟新闻自由？那因为这个
从深绿集族到现在变成中共同路人，其实都是可能都是一些有心人士特意给你的一些帽子。那你怎么看这个过程，自己的感受是什么？没有，我一直不变的理念就是我是台独分子。台独的定义就是台湾人有权利独立决定自己的未来，就是这样子。我们受邀到国民党的时候，其实大概谈了多久？是一口就答应吗？一秒钟，秒答应。对他们吓一跳，他说：“哎呀，谢谢谢谢，太感谢太感谢，我赶快去报告。”就这样。怎么会想都没想就答应？谈新闻自由是很好的一件事啊。我说习近平要邀我谈新闻自由，我也去啊。可是我的同仁说，千万别去，你去了就回不来。有没有跟江启臣主席聊过新闻？没有哎，我这一生还没跟他见面，待会是此生首度相见欢。我跟蔡同学，我跟蔡主席这辈子也是见过一次面。那国民党来跟您做这个邀请，你有没有吓到？还好哎。那我在这边公开的呼吁，我在等民进党中常会邀我去演讲，谈新闻自由，我一定。用跑步去。那个等于说，现在其实这个心情会觉得特别的，就是怎么样？现在心情啊，觉得好荣幸哦！我叫了一辈子的国民党国都台湾背后，今天来到国民党中常会。我觉得人生机遇很奇妙。是的，如白云如苍狗。现在觉得还有这个 NCC 部分要升级，现在还。有 NCC 的玩意儿。好了，我再不然会迟到了。好，拜拜。谢谢，谢谢，谢谢。
政经关不了，关不了政经，真的，民进党真的紧张了，慌了，府院都出动，网军也出动啊，所以我们来看看，到底紧张什么啊？这个是心头壳的一篇文章，那我就比照一样的啊，我们来看看心头壳啊，中央社，这都是比较这个官方宣传的文章，我们来看看，标题是蓝中常会邀彭文正，民进党说国民党没路可以走了吗？找我是无路可走吗？不会哦，路很宽哦，你去看看点阅的人，你去看看按赞的人，你去看看大家的留言，不是我有什么了不起，而是我说出大家心中想听的实话。来，我们来看看这个新头壳记者，老记者啊，这个林朝义，朝义老朋友了，他说针对国民党中常会今天就啊昨天的事啊，邀请媒体人彭文正报告，并谈及蔡英文的博士论文一事，民进党的副秘书长林鹤鸣，这网军的头头啊，这个人则在脸书贴文表示，国民党把中常会提供给彭文正演讲，指控蔡英文论文造假，国民党是不是没路可走了？国民党打算全党效法彭文正吗？哎，国民党如果全党效法彭文正不是坏事，不是彭文正了不起，我再讲一遍，我是一个街头艺人，很平凡，我们唯一的不同就是我们不挡不撕不卖不忙，不被收买，不受威胁，不受恐吓。同学们，只要是从政经现实批看到现在跟着我们走的人，你们都知道我们这个团队的风格，也许不是每一个观点你都喜欢，甚至我们有一些观点你会觉得很极端，你不喜欢，这个都 OK， 但是我们绝不让任何金钱或者压力进到我们的团队。我们做六年多的节目，我在这边公开要求任何人可以来踢馆，我们任何团队中的一个人，任何一个人收过任何一个人的好处而交换在我们节目当中发言或者是改变立场，请踢爆我们。我在这么多年的政论节目当中，我们的团队人都知道，不施压讲一遍，施压讲三遍，所以我们得罪了很多人，但是没有关系，因为我们作为舆论，作为喉舌，不是要讨好人。圣经上的话一直勉励着我，我们岂是要讨世人的欢心呢？如果是，我们就是不是基督的仆人，意思就是如果我们是的话，我们就不配做个基督徒。好，那我们来看看林朝义的这篇文章啊，这个民进党问的也很好玩，国民党是不是没路可走？我倒觉得看到民进党这么恐慌，我倒是觉得不是民进党没路可走，因为我其实蛮理智的，你知道，我开始看事情的时候，我不会把它概括化，就我不会因为一个国民党的小事或者是一个国民党做的错，我就认为国民党全部都坏人。但我年轻时候有这样的思维啊，因为我对国民党印象很不好，是因为来自我周遭的个人在台大很多地方的经验。但是我们今天真的要分清楚啊，民进党也不是全党都很坏了哦，坦白说，还是有一些人私底下非常的气愤，骂蔡同学不比我少，只是可能基于很多人情压力或者是现实吧，啊，并非每一个人都没是没非。所以我今天要讲的是，不是民进党真的没路可走，是蔡英文没路可走。啊，拉了几个人，你看出来帮忙吆喝的，林鹤鸣啦，啊，什么周江杰啦，哦，那还有谁呢？还有我的被告张敦涵啦，了不起加上王什么宇的啦。啊，还有段宜康了，到现在为止，公开出来挺蔡同学论文的，大概就这五六个，剩下都是，网军。那网军统帅就是蔡同学，敢有名有姓出来挺蔡同学的论文的，大概全台湾大概就剩七八个了，啊，那有一些人不知道瞎挺，那我也没话讲。好，再来，他说。国民党打算全党效法彭文正吗？来，我说句实在话，不是我吹牛，全党效法我们的精神不是坏事，不被摸头不怕打压，压不扁的玫瑰，一路走来我们始终对抗强权。如果国民党拿出这样的精神，我并不觉得效法彭文正有什么不好，彭文正只是个代名词。我在节目中提过，
李登辉总统在晚年的时候有几次找我，也有几次是我们为了席勒岛的反并吞公投去找过李登辉总统。李登辉总统呢，在不止一个场合中，旁边还有别人啊，所以我不会乱讲。他直接说：“这个蔡英文未向帝国，哦啊，帝国有啥物困难？那叫伊吼去叫咧，这个你正经看民事讲的去做，安尼就对啊啦。”这个不止一次，他说蔡英文不懂治国，治国没有那么难，你叫他跟着你们节目中讲的事情去做就对了。因为我们节目不被收买，我们节目虽然我们节目被标签为绿的，我也不否认我们有很多的意识形态，确实，而且我们的来宾当中绿的为主，这个也是事实，但是我从来不排斥蓝营的人，甚至包括被抹红的王秉忠、侯汉廷，还有八百壮士，还有很多，都到了我节目中来啊，我们不排斥，而且以礼相待，偶尔亏一下，但是基本上，我认为言论市场没有是非，没有对错，这是立场啊。但是只要坚守是非，不造谣生事，不刻意造谣生事，那因为我们每天讲很多话，有时候讲的会错，这个我觉得大家要多包涵，不管是蓝绿的名嘴，大家多包涵，因为媒体或者评论是朝辞白帝彩云间，千里江陵一日还，所以呢我们很难查证，很难够100%正确，但是只要不刻意造谣，我觉得大家应该包涵。好，那么今天如果国民党把我们所说对的东西都照着做，没有什么不对，所以民进党的这两句话显示他们没有民主的素养，而且某种程度在挑拨离间。好，我们再往下看。他说，媒体人彭文正今天受邀于中国国民党的中常委演讲，深谈对于总统蔡英文论文的追查过程，持续指控蔡英文学位的造假。演讲一开始，这是新头壳的报道，彭文正以演讲投影片的开放一开始就放上了蔡英文的照片，更以当骗子变成总统为子标题。我昨天在节目中讲过，国民党邀我去谈的是新闻自由、言论自由啊，所以他跟我确认的题目是言论自由。我一开始开场白我就说，言论自由我的子标题是当骗子变成总统，这个标题国民党没看过，这我的演讲稿，我的 PowerPoint 没有给国民党事先看过，我到演讲前我才把我的那个大概一个小时之内我才把我的演讲的 PowerPoint 寄给负责操作 PowerPoint 的人，所以这点国民党也进步了。我坦白讲，以前我当然我们也不能老活在，我不能老活在历史当中了啊。以前国民党操控言论是很严的啊，那现在变成民进党学去了啊。民进党不但操控言论，还进我的 LINE 来偷看，对不对？不然你看他怎么会拿得到徐永明的那个简讯，还会拿到很多人的简讯，对吧？所以他的操控真的是无远弗届。好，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报道。所以我说这个子标题是我瞎的啊，国民党不知情。我投影片一投出来，他们是第一，就是跟我在现场是同一个时间看到的。好，再来。对此，民进党副秘书长林鹤鸣在脸书贴文表示，国民党泱泱大党啊，懂得称赞别人是泱泱大党是不错。林鹤鸣，你就是网军的头头，就是你。我跟你讲，年轻人不要随便造孽，工作是一时的啊。如果你们习于用网军去黑别人、去追杀别人，像那个网军的始祖啊，杨慧如这样子，去活活的去害死了一条生命，你会一辈子遗憾的。我是说真的，圣经的十诫说不可做假见证陷害人。你会遗憾一辈子的。我们再看，他说把中常会提供彭文正演讲，指控蔡英文论文造假，国民党是没路可走了吗？我指控蔡英文造假是哪一点不对？完全符合事实。国民党让一个人去做真实的陈述，这跟有没有路走有什么关系？而且民进党，你什么时候那么关心国民党没路走？国民党没路走，你应该很高兴才对啊。再往下看，国民党打算全党效法彭文正吗？我觉得也不差呀，对不对？我们节目的精神
我觉得任何人照着做不会差嘛。我们不党不私不卖不盲，打蓝打绿打红打白，被迫害没差，继续做，被威胁被恐吓无所谓，坚持对的事就去做。也许我们有一点自以为是啊，也许我们有一点偏执，不过我们的精神有几个媒体做得到？不被收买，任何一毛钱都没有办法收买我们。我们清清白白，不跟政府眉来眼去，不跟财团眉来眼去，不为任何特定人代言，有几个媒体做得到？如果今天国民党能这么做，民进党能这么做，我觉得不坏啊。再往下看，我们要点名江启臣主席，请问国民党今天是否愿意为彭政演讲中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字都背书？江主席，你仔细的再听一遍，我觉得你可以说是的，我背书啊，我不但背书，我还要比彭文正更往前走一步，全党下来追求公平正义，追求论文门的真相，追求这个新闻自由，顺便看一看，回去追一下看当时民视是怎么样用黑手关掉政论节目，现在中天是用什么黑手关掉政论节目。再来，民进党发言人周江杰在中常会的记者会后表示，他们要请教江启臣主席、委员、教授，国民党完全接受彭文正先生在中常会所讲述的内容吗？不用担心，说是，保证没有错。我们的每一件事情，我都用严谨的研究方法，跟做论文一样的方式在检验，包括了林环强教授、贺德芬老师、徐永泰博士，还有很多在网络上相信公平正义、不信公义换不回的朋友们。我们不信口开河，每一句话都附上证据。再来，周江杰说，难道江启臣主席不知道英国伦敦政经学院早已证实蔡英文总统取得法学博士学位吗？有吗？有吗？我们不知道，我们真的不知道。我们追论文们追了一年半，我们真的不知道。待会儿我们来看看啊，你以为那个叫做学位吗？那只是湿呼窿湿呱呱证明蔡同学有博士学位而已。你既然你要这么说，我再打脸一次啊！像张敦涵，我的被告，如果你真的要这么说，你就有种在法庭让我们检验你的证据。好，我们再来，为什么国民党敢邀请彭文正到中常会演讲，却又不敢对他的演讲背书呢？是不是害怕承担法律责任？有不背书吗？不背书找我去吗？害怕承担法律责任？有人在怕法律责任吗？我被告365天被我逼的406天才开庭，谁会怕呀？哪一个被告会怕这种庭啊？被告却不开庭，调查证据不调查，然后呢打电话去给书记官，书记官说你不要紧张啊，你这个被告不代表有事。来，这一段阶段很精彩很精彩啊，应该是去年的国父诞辰纪念日啊，2019年10月12号是吧。好，我亲自跑了一趟台北地检署，结果我得知了书记官的电话，然后我知道我的案子是号骨，就我打电话要去问我到底是怎么被告的。好，这一段大家来听听看，然后大家来听听看，如果你这样被告，你有在怕吗？书记官都已经告诉你说你被告不要紧张，你被告不代表你有事，所以不要紧张不要紧张，还安慰我，天底下有这种被告？来，我们回应一下民进党，看仔细，这就是你们统治下的，你们的手黑手伸进去的检调系统，他这样子安慰总统的被告说，就差没告诉我说蔡英文是告假的啦，你不要理他。来，我们听听这一段。喂，我想请问一下，浩谷的书记官在吗？是，我是。哎，书记官你好哈，我想查询一下我被告的一个案件。您是你等我一下哦。好，谢谢。你的案号是什么？108年。好。他字。10180。等我一下哦。是。好，有什么问题吗？对，我是彭文正本人哦。是。我想请问一下，那个我要知道一下我的告诉人跟案由是什么。这个告诉人可能不方便透露，但是案由的话是妨害名誉。对，为什么告诉人不方便透露呢？这个东西我们不太能在电话里面讲，因为我也没办法跟您确定是不是本人啊。你可以跟我问我的情资，那个就是个人资料。
就是这样子，我也没有办法真的确定是因为资料也可以很多地方得到。那我、啊、我请问一下，因为我今天亲自去查这个暗号，所以我才知道这个暗号。那这个收件的是一个替代役的人，那他告诉我说叫我打电话来询问。好，那我要怎么样？我可以亲自到去调阅这个告诉状吗？不行啊，因为我们是侦查中，侦查中东西都是不公开的。好，那我要怎么样才能知道我的告诉人是谁？基本上这个对案件影响应该不会很大耶。很大啊、就是、我想你也知道我在问什么，我也知道告诉我的人可能是谁，但我只是要确认告诉人跟案由是这一件。没有权限在电话里面透露。好，那我也没有办法。那我本人到可以吗？你也没有办法。嗯，我本人到可以吗？我可以。可是你也没有办法就是到这边然后我就给你看卷什么的、啊、就是这方面其实是我没有办法跟就是给你就是这种服务而已。好，那我可以用我的身份证跟我本人你书面写一张状子进来，对，然后我们再看检察官怎么裁决好不好。好，那我检察官怎么指示？那我能请教检察官是谁吗？检察官是谁？检察官你就写浩古检察官就好啦。对，可是我作为一个被告，我你不觉得我一点权限，我一点权利都没有吗？我连别人告我是谁告，连检察官是谁我都不知道。那什么时候侦查，什么时候开庭？所以你知道检察官名字吗？对呀、啊，我可以给你黄伟。哦，黄伟是不是？黄伟检察官。好，那我可以直接跟他联络，了解一下。没有办法哦。我自己的案情到底是怎么回事？没有办法，因为就是我们现在还是就是跟我联络会比较好一点。好，那我可以被麻烦你告诉我检察官，我想主动到庭说明，可以吗？我会转告他啊。对，你也可以写状子进来啊，但是他要不要传唤您来这是另外一回事。我想跟你讲，就是您被告对不一定会有什么处分，所以您也不用太担心。我不担心，我一点都不担心。我现在担心的就是不是我跟你讲，那个书记官，我现在唯一担心的就是我没有处分啊。我非常担心这个案子是一个政治动作，所以我非常希望可以赶快开庭啊。你了解吗？开不开庭也要看检察官他觉得查的进度怎么样啊。对对对，问题是他没有跟、啊、他没有跟被告查，他怎么查进度呢？他没有跟被告查、哦、他有没有跟被告查，这一点也是要看 他对，我的意思是说被告到底有没有妨害名誉、被告有没有承认这是他所为，他都没有去确认，他要怎么查案呢？他可以先查一些客观事证啊、对，所以我的意思是我打这通电话来，我是来自投罗网的，我是主动到案说明嘛、应该可以吧。你还是写状进来会比较好，因为不是每天检察官都可以开庭。对，好，我写状进来、我想你也知道这个案子到底是怎么回事。那好，你的意思就是说我写个状子进来给黄伟检察官啊、到浩谷这个事情就可以。对，你把暗号跟浩谷写清楚，这样就可以了。好，那我知道了，谢谢你了，麻烦你们了、拜拜，谢谢，好，拜拜。接下来，周江杰说，国民党作为一个泱泱大党，敢邀请却不敢背书，显然是不负责任的做法。江主席，你就是一个最不负责任的政治人物。国民党没有不背书、来，我们看看啊，我们来看看陈学圣委员在他的脸书上直接贴，他说江启臣不仅要背书，而且要找小英来辩论真假博士。我真的期待这一刻，我真的期待国民党站出来来办一场辩论。那民进党你要来几个人都可以，欢迎你来。我们呢，国民党就主办就好，国民党不用跳下来，跳下来你又被这个说你选边站。其实这个事情没有哪一边的问题，你只要站在公平正义一边，民众会相信你们是对的。很简单，论文们只要四个人，我、林环强、贺德芬、徐永泰，四个人啊，教授博士一字排开，不能回来没有关系，用视讯。民进党你要多少人随便你，你给我5000人也没有关系，800壮士也没有关系，只要愿意出来为蔡同学辩护而且负法律责任的通通上来，我们就四个人陪你。大家觉得国民党出面来邀一场辩论，大家觉得赞成的请加一啊、待会儿我们在广告时间大家继续来加一，赞成国民党出来邀蔡英文站出来辩论。我们呢这一方只要四个人，其他随便，国民党你要来几个人都可以，但蔡同学你最好自己来答复，不要跟小孩子一样打破东西躲在背后叫小喽啰出来，这个既不光明也不磊落。进段广告，大家如果觉得期待这场辩论的请加一，马上回来。
truth. Just take my hand because I won't let go. Cause I believe in you. Let's share these memories and laugh a while. The things we did at 22. I know we'll find a way to make it right. Cause I believe in you.正经关不了，关不了正经。好，陈学圣委员的脸书呢，很快的就贴出来。他第一段话说：“江启臣不仅要背书，而且还要找小英来辩论真假博士。国民党好样，敢请深绿彭文正来中常会演讲。特别提到小英假博士论文门的时候，民进党再也受不了。副秘书长林鹤鸣直接向江启臣下战帖。”并强调我们要点名江启臣主席，请问国民党今天是否愿意为彭文正演讲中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字都背书。陈学圣说林鹤鸣副秘书长没真正打过选战，只是跟着老板才有今天的官做，算不上什么咖，轮不到他来挑战江启臣。好歹江启臣也是最大反对党的党主席，也是博士，要党对党挑战可以啊。就江启臣主席对蔡英文主席，更是江博士对蔡博士，敢吗？可以啊，江主席如果要对蔡主席，江真博士要对蔡甲博士，我们很乐意看啊。那期待的朋友请加一，我们可以去把所有的资料提供给江启臣主席啊。江启臣主席这么聪明，然后他自己在学界也待过，他瞄个，我们的资料真的有点多了。我说真的，我们给他一个小时，帮他画重点。把资料给他，他绝对有大概 95% 的宇宙政经学院每一集都看的同学们的功力。那他只要问三个问题，蔡同学就挂了啦。哪三个呢？我先不讲了。你给我三个问题，蔡同学就挂了。好，我们再看看。他说，就江主席对蔡主席，江博士对蔡括号韦博士啊。他说去年我在立法院办小英博士论文公听会，民进党一方没人敢出席，确定没有人敢出席啊。他说
政府部门更加小英任教，原始资料保存保密30年又6个月，连政大严正生教授都看不下去，点名论文错字连番，至少高达444个。这个大家作证嘛，我每天做每日一词，到现在已经挑了250几个错字了，我们还不到半年，已经挑了250个错字。再来，他说太多太多疑点，更遑论彭文正、贺德芬、林环强等深绿学者锲而不舍的举证解释。这中间没有蓝绿问题，只有真相才是我们要的。当大家都追求公平正义的时候，其实蓝绿的界限就几乎没有了嘛，对不对？这个要说我是深绿学者，我不敢当了，我只是坚持我的理念啊，我只是觉得台湾未来，其实大家不要为这个未来的事情去斗嘴，甚至撕破脸。其实每个人都可以有一个想法嘛，每个人都有一个梦，那最后怎么办呢？最后谁说了都不算，我们的未来不该由任何单一的政客来决定，也不该由单一任何一个政党来决定，应该交给大家公民投票来决定。至于决定的结果要怎么做才安全，怎么样做才能够达得到，怎么样做才能够最有效率，这个由政府跟人民跟专家学者大家来从长计议嘛。但是民主政治的最基本就是要重大事项要还权于民，我想这个部分国民党、民进党、民众党、亲民党、新党，我想就这个议题上来讲，还权于民应该不会有意见吧。如果有意见的话，就不配当一个民主社会的民主政党了。好，我们再往下看。陈学圣委员说，现在民进党要来挑战江启臣，刚好送上门来，刚刚好。江启臣就立刻接战帖，加码找蔡英文辩论论文门的疑案。小英来猪不敢辩，对于自己的论文，这回总没有再逃的理由吧？对，江主席真的就接战帖，接战帖，你600%、800%、10000%会赢。以你个人的学经历，你真的一小时你就看懂了，如果你愿意的话，我们把论文门到现在浓缩的20集，20集呢，中文的部分每一集25分钟，25分钟，500分钟，8个小时，你整个论文门清清楚楚。对呀，小编，我们把我们的论文门中文部分的全集的连结贴给大家，好不好？让大家去转传啊。中文的部分就是我们有20集，我们做了一个云端的连结，麻烦贴给大家。那这样子大家就可以，回家追剧，你可以一次看完20集，你可以从第一集往20集看。那如果你觉得你已经稍知道前面的来龙去脉，你可以从20集最近的一集往前看，都可以。我说真的，你只要看大概5集，你大概就已经掌握论文们所有弊端的90%。如果你能看完20集，你就会把犯罪集团很细腻的手法完全洞悉。所以江主席接战帖，就说来，我江主席对蔡主席，我们来谈谈你的博士论文。江主席顺便把你的博士论文摊出来跟这个蔡主席讨教一下，两个人见面先握个手，交换一本论文，好吗？先礼后兵，然后大家来讨论一下学术上的讨论。如果这场辩论呢还要有这个助辩的人啊，助辩士我愿意当啊，或者你要指名任何一个人我都愿意，我提供资料完全倾囊相授，这个是为了公平正义啊。台湾的社会不可以让一个骗子骗了36年骗到总统，我说这样下去，那我们的整个价值体系，我们的学术单位，我们所有人的努力全部不必了，小学生不要念书了，不必需要三斤灯火五斤鸡，用骗的就好了，这对台湾造成多大的伤害。好，这是陈学圣委员希望江启臣主席接战帖。好，我们来做一波民调，希望江启臣主席对上蔡英文主席谈蔡英文的论文门，或者互相谈谈别人的对方的博士论文跟博士学位，就是说蔡主席你要挑战江主席也可以，我相信江主席货真价实，我看他的学经历，我认为没有问题，但我没有拜读过他的论文啊。但是蔡同学的论文，我是拜读到快吐了，好吧？100%是假的，100%学位是假的。好，我们来看看为什么
总统府可以接二连三的说谎，而且这些人学乖了，你们只敢在那边说哦，这是假讯息，假，请你指名道姓，请你指名道姓说彭文正胡说八道，提到蔡英文的这个假学历、假论文，全部都是捏造啊！这个人满口胡言，请你就用这些话来讲，我保证跟你到法院去对质，就跟对张忠涵对质一样，对的巨细靡遗。张忠涵，我可能会加告你一样啊！我们会把这些内容再一次的巨细靡遗的跟你讨教。为什么要多告一样呢？万一这个案子被这个法官吃案，我另外一边还可以告你啊，对不对？我们已经准备好18套剧本了。啊，我们等你，我假欠蒙代理，反正我们什么都没有，我们凭借公平正义，就这样，大家就这样拿高公平正义来过招。来，我们再看看总统府又发了一个新闻稿，说标题啊，透过中央社，你看现在只剩下这种东西会满单，剩下就这些媒体了啊。我们来看看，前台大教授彭文正今天应邀到国民党中常会演讲新闻自由，啊，这是中央社的。但是多数时间质疑蔡总统学历，总统表示 LAC 校方有公开证实过，真的吗？蔡博士确实于1984年取得法律博士学位，总统府愿意不厌其烦的再次提供校方声明，拜托拿出来，拿出来，而且我拜托你在法庭上拿出来，不要再那个隔空抓药了，不要再拿白手套做魔术秀，我拜托你在法庭上，张敦涵，真的我拜托你，你捍卫你自己的权利，请你在法庭上拿出来，那我们马上变成证据，你最好再找一个证人，我们一起来把这张你所谓的证据给他理清楚，好不好？来，我们继续往下看。针对彭文正在国民党中常委相关言论，总统发言人张东涵表示，关于总统蔡英文的博士学位只有求证， LSE 校方是唯一正确的管道，对，那你为什么在法庭上不愿意让我们求证呢？你为什么最后外交部还要挡一下呢？为什么不接受呢？啊，这个我不懂。好，我们再来看，以你们的能力哈，你们叫外交部赶快，如果今天我被人家给污蔑了，我一定会告诉外交部，这不是施压，而是办事效率本来就要快啊。你看看，我们要求来这个询问英国伦敦大学，到现在一转眼两三个月又过去了，结果在哪里？好，那办事效率不该高一点吗？再来，你看啊，他说LEC 校方公开证实蔡博士确实于1984年取得法律博士学位，在哪里？拿出来给我看一看啊，说法有几十种，哪一个是正确的？你到法庭上拿出来，不要在媒体前面，你到法庭上拿出来，好吧？张敦涵，我会拿你的新闻稿在法庭再要求你一次。那么总统府公开出示过校方提供的学生资料，学生资料就跟你讲过，你1982年11月10号就 withdraw 了嘛。我们还访问过英国伦敦政经学院的讲师，他就说 WD 我的印象，我的理解中只有一个答案，就是 withdraw， 他讲得很清楚了嘛。我们在节目当中有播过一位哲学系的讲师，他是招生的人，对不对？他说在英国伦敦政经学院呢，希望4到8年可以拿到学位啊，那尽量的在4年之内看能不能拿到博士学位。蔡同学，你不到3年了，2年多就拿 1.5 个学位啊，而且你还中间1982年已经没缴学费，1983年没有学费记录， withdraw WD from course，还解释一下说 financial difficulties， 你们还把它凹成说有一堂课退学，请问你退学一堂课需要解释理由吗？还要抬出财务困难吗？你帮帮忙好吧，哎，知识分子不要瞎起哄了， 1450， 读过书的，你稍微用脑袋想一下看看好不好？再来，他说总统府愿意不厌其烦的再次提供校方的公开声明给大家看，拿来看看看看，他说眼见为凭，谁才是真正散布假消息的人自然不言可喻。你不要问，你直接说彭文正散布假消息，赶快拜托张敦涵、林鹤鸣也好啊，还有谁，周江杰什么，任何人，你就点名彭文正、贺德芬、林环强、徐永泰任何一个人散播假消息，我们就到法庭去对质，
让法院证明谁的清白，好不好？拜托一下，你就不要说什么什么大家心知肚明，你就点名说我散播假消息，那我们就有一个对决的机会，直球对决，好，不要一下砸人家头，一下砸人家的脚，啊，一下故意爆头，啊，不要干这种事情。好，那么我们再三的说，那一个在网络上，好像英国伦敦政经学院所给的那个声明，那个声明是谁发的呢？待会儿我们进入广告，马上揭晓。政经关不了，关不了政经啊！来，我们看看啊，这个张敦涵，你说的校方已经给了证明，对不对？你讲的就是去年10月8号让所有的英粉嗨翻天的那个证明嘛，对不对？没错嘛，啊，好，第一个，我请你在法庭上拿出来，不要在那隔空抓药。第二个，来，我们来看看这个你们唯一认为可以代表蔡同学拿到博士学位的声明上面怎么写的？LSE Statement on PhD of Dr. Tsai Ing-wen， 哇，标题2019年10月8号，来，我们看看里面写什么，一看就抓到了一个错，这个错呢是英国法律的最大的图书馆伦敦大学，叫做 IALS、啊、所有的英国的法律学的论文在 IALS 都看得到，更别说是伦敦大学政经学院，你的法学的论文一定最后要送到 Sandhurst Library， 要保持一份，要送到 IALS 保留一份。
那么这个 IARS 呢，在这个所谓校方的声明当中竟然拼错了，校方会把自己的鼎鼎大名的图书馆拼错吗？来，拼错什么呢？这一篇2019年10月8号他写成 Institute for Advanced Legal Studies IARS， 但是各位你现在去看看不到，他已经改掉了，我们已经把他以前写的截图下来了。这就跟把这个伦敦跟 Boston 故意跟你讲把 Boston 当成伦敦，被我们踢爆之后上网电子档马上改掉，这个也是你现在去看他改回来了。但是请看，我们把全页给大家看，这是第一时间贴出来10月8号的，连 Institute of Legal Studies 都搞错，搞成 Institute for Legal Studies， 一个学校会连自己的单位都搞不清楚吗？好啦，也许你说这是巧合，来我们来看看他跟谁巧合呢。下面这一页看看，这是施方龙的脸书，好，施方龙的脸书上面看好咯， Institute for Advanced Legal Studies， 下面又出现了一次 Institute for Advanced Legal Studies， 在蔡施方龙施同学的脸书上面连续出现过四次称 IARS 为 Institute for Advanced Legal Studies， 错的跟这个假声明错的是一模一样。如果这还不够 bingo， 那我们再来看看接下来讲了什么呢。来看这所谓的声明，这如果是英国伦敦大学的声明，请问你它应该放在哪里？结果它被放在网站上的一个小角落，叫做 In the Press。 In the Press 呢，指的是来自各地的新闻放在这里。那么这个如果是一个来自世界各地的新闻，那总有新闻总有一个单位吧，比方说卫报，比方说泰晤士报，比方说英国伦敦政经学院的校园报纸，比方说什么八卦小报，而且通常会有记者是谁。但是すみません，很抱歉，这个放在所有的外界新闻连结的这篇所谓的官方声明完全没有署名任何作者，也没有任何消息来源，这叫做黑函。来我们来看看这个黑函放在哪里呢，放在 In the Press。 那这个 In the Press 是干嘛的呢？我们看看哦，这个 In the Press 这整个网站的这一个网页中一共只有四则新闻，在这一篇假的声明之前只有三篇新闻。上一篇新闻是在两年三个月前放上来的，2017年8月16号。这篇呢是在讲一些老人的照养的这个房屋，叫 Care Home。再前面一点呢是2017年的6月份，这个谈的是英国的这个年轻人的一些问题啊。在这之前2017年的6月7号一共只有三篇来自于外面的新闻连结。这个石胡龙偷渡进去的所谓 LRC 官方声明是在两年三个月后突然跑来的一个声明，其他的每一个新闻都有新闻来源，读读这篇新闻不知道是谁写的，被偷偷的塞进了 In the Press， 然后大肆的把这一个造假的外宣变成了大内宣。如果各位觉得这还不够，那我们就来看看刚才呢我们提到的那个所谓的LSE 的声明。这个 LSE 的声明呢里面竟然大大的敢写说蔡同学的论文呢曾经被收纳到 IARS 啊，那么他很心虚，他不敢说什么时候啊，所以呢他说 The Senate House Library Records confirm that a copy was received and sent by them to IARS。 很心虚的说英国的这个总图书馆伦敦大学收到过，也把这个东西转给了 IARS， 结果不幸把 IARS 给拼错，那没关系，算他打错字好了。那我们来看看这句话唯一证明蔡同学说他有论文的这句话到底是不是真的。好，
林环强教授跟我们海外的福尔摩斯马上立马写信给 Sandyhouse Library 跟 IALS Library， 而且贴上了这一段连结，贴上了这个所谓的去年10月8号 LSE 的官方声明给他们，问他们说，哎，这上面说有这本论文，我给你查一下是不是真的。来，我们看看。他说 I was looking for a LSE PhD thesis, but the librarian say it somehow went missing in the LSE library. I happened to see the news today that LSE made an official statement about the thesis. Blah blah blah. 他问他说Could you help me find the thesis in your library? 好，意思就是说，我看到这个新闻，麻烦你帮我找一下这个 library。好，我们看上面看得很清楚吗？哈 ，Sandyhouse Library 回应了，他说 ，It would seem from our car catalog records that Sandyhouse Library never received the original copies of the thesis from the external examiners.在我们的 car catalog， 在我们图书馆的图书资料中，从来没有收过。后面讲了一句话 ：Later records indicate that a third copy was sent to Sandyhouse Library in 2011。抓到了，抓到犯罪事实。Sandyhouse Library 讲实话，但是我们从来没有收过。但是后来有资料显示， 2011年有一个第三方。渡进来这个 third copy was sent to Sandyhouse Library， 就是这个第三方的，表示这不是校方的，好，也不是跟作者相关的，就是不是蔡同学自己拿稀有跟某个第三人送过来的，而且注意年限2011。请问一本2011送进来的论文能够证明1983的博士学位吗？能够证明1984的博士学位吗？能够证明2010年的博士学位吗？2011年送进来的能够证明1984吗？来，那我们来看看送进来的结果是什么。他说 However, it would appear that since then IALS have confirmed that they no longer have this copy. 意思就是说我们有人送进来，但我们没有保留。 OK, 他说 IALS 没有再保留了，我们把它转给 IRS， 因为一看法律系的就把它转给了 IRS， 但是 IRS 没有保留。海外宇宙证据学院的福尔摩斯、林环强教授等人锲而不舍，不厌烦的又追到了 IRS， 写了封信给 IRS。 来，我们看看这边又是一封信。好，他说 I was looking for an LSE PhD thesis but the librarian said it somehow went missing in the LSE library. It happened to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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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啊、一样又问了 IRS。来看看 IALS 怎么回答、啊、Institute of Advanced Legal Studies 怎么回答。 We have been asked many times for the thesis， 我们被问了好多遍了。 But we do not have a copy in our collection and we have no record that we ever received a copy that was sent to us, I'm afraid。 讲得非常斩钉截铁，意思就是说我就没送回了，我已经被问了 N 次了，我告诉你啦，We do not have a copy， 没有就是没有啦，而且 have no record that we ever have， 想得很不爽啦，没有任何的记录显示我们曾经任何时间我们 ever had， 我就是没有啦。最后讲的一句话更有趣， As you will see from the LSE statement， 意思说你看看、哦、这个 LSE 号称10月8号的 LSE 的 statementThey have now obtained a copy from the author. 意思就是6月28号这个已经偷渡进来了。意思就是说你去看看啦， LSE 他们说他们现在拥有了。OK? 他们现在拥有了。那我要问一下张六涵，为什么又被下架了呢？要不要解释一下，现在妇女图书馆又把它下架了，不然谁曾经在妇女图书馆看过，现在拿不到了，又被下架了啊。好，这两个 library， 这两个 librarian， 这两封信直接命中红心，直接打脸你，你根本拿着这个 LSE 的 statement 是假的。那么我们说谁把它偷渡进来的呢？来，
我们掌握了图书馆的非常精准的相关记录。好，我们先不说，基本上我们有人证有物证，就是以下这位震惊关不了的吉祥物。来，这段很多同学看不腻，我们来分享一下他是谁呢，请看。 How long do you think Chinese the young generation will carry Taiwan the flag instead of ROC the flag? I mean, this is we should try our effort to make our own Taiwan the flag. The which flag is stand for Taiwan? Which one? But because for this young student, they are very handy to show Taiwan as a country. So they currently is the national flag is ROC flag. So now they only took ROC. But we need to create the Taiwan the flag. We need to create one. How about, this question is dependent upon us. Okay, thank you. 好，那我曾经有一句名言呢、哦，我说当你看见有一群鬼半夜辛苦的在推磨，请不要认为他们是在练身体。答案是有钱能使鬼推磨。我们来看看下面一个可能会成为英国伦敦大学史上最大的丑闻的一笔捐献。我们看下面一张，这笔捐献呢是网络上宇宙震惊学院的同学们向一个叫做 whatdotheyknow.com 的一个网站跟他们要从以前到现在所有英国伦敦大学接受外界捐赠的详细金额。因为英国伦敦大学毕竟是一个不像台湾的教育部给你封存，他们就据实回答，他们就贴了一个表格，把所有接受到各界外界捐款的明细列出来。在2018年以前啊，因为这是在2018年的那个会计年度完成之前的，2018年以前600多笔当中，只有这一笔上面写的是 anonymous donation， 就是这一笔呢是没有捐赠者匿名的。好，我们来看看这一笔呢，大家看一看咯，这一笔的编号是3631啊， anonymous donor 3631。那么它的收受者是谁呢？ anonymous 就是匿名啊， donor 就是捐赠者， anonymous donor 就是匿名捐赠者。它的捐赠对象是 Taiwan Research Program。 多少钱呢？48万英镑，48万405.71英镑，折合2007年，因为这笔钱是2007年进到 Taiwan Research Program， 折合那个时候是60:1，所以刚刚好3000万台币。那么这3000万台币为什么匿名呢？不知道他给谁呢？看看后面的小字 Donation to Fund Fellowship for Fellowship。 Fellowship 是谁呢？就是刚才这位National Frog Frog 这个 Fellowship 的 Fan F-A-N-G F-A-N-G 是什么呢？是毒牙的意思。各位去查查看，有毒的蛇的毒牙叫 Fan， 还记得吗？刚才我们曾经提过，在英国伦敦政经学院的第一个跳出来恭贺蔡同学说他是 Doctor 在2016年的假新闻，那个新闻的发出单位就是 Fan Test， 这个 F-A-N-G 就是一个毒牙，大家小心不要给毒牙给咬了。那这个石窟窿是研究什么呢？研究女鬼，又有毒牙，但是宇宙政经学院的同学们什么都没有，我们有的是天地有正气，杂然复流行，下则为和月，上则为日星，愚人曰浩然，佩乎色苍明，黄鹿当青怡，寒河土明亭，石穷节乃现，一一垂丹青。后面还很多，我可以从头背到尾，但是今天就不限了啊。OK， 我们重点在于天地有正气。好，
这一些，请总统府赶快开个记者会吧，解释一下吧，说说看吧，到底怎么回事？为什么英国伦敦大学发的声明是一个叫施方龙发的？为什么施方龙从2007年开始接受了一笔3000万台币不知名的捐款？请问你2005、2006年编的预算，那个时候行政院副院长叫什么名字？名字就叫做蔡英文，难道是巧合吗？与其诅咒四周黑暗，何不燃亮一支蜡烛？所以我一直呼吁也鼓励大家，天气好，礼拜五晚上啊，礼拜五晚上去走走。去哪里走走呢？去凯达葛兰大道走走，去散散步啊。如果呢50000人上街头去秋斗，每个礼拜来人啊，我们这样子随机吧，就是除以四，每个礼拜五晚上就有12500人在凯道聚集啊，而且我相信会有更多人加入，那我们就真的可以展现人民的力量哦。还有一件事情我要请大家这个帮忙，我刚刚接到简讯啊，中天明天关台后，他们的有一个8点的政论节目叫做头条开讲，最后一集被关台前的最后一集邀请我上节目，我该去吗？去的请加一，叫我不要去的请加二。我知道这是个民主社会，各种声音都会有，觉得我该去吗？是现场 live， 所以我要去谈一谈论文门，谈一谈从论文门看到台湾的宪政危机，看到台湾的国安危机，看到台湾的司法危机，看到台湾的教育危机。来，请大家留一波言，明天最后一集，在中天电视被关台之前，最后一集8点的政论节目，我该去吗？加一鼓励我去，加二叫我不要去，请留言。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再多的证据都藏在这本 This is a note， 我们看看这本黑皮日记，12月就是第182页，从倒数数来的第12个字右边第12行右边第4个字出现了一个字叫segmentation， S-E-G-E-M-E-N-T-A-T-L-O-N， 对不起，すみません，今拍谁东拍谁没有这个字，原来你要讲的是 segmentation， segment 就是分段区隔， segmentation 就是区隔的意思， S-E-G segmentation， 所以 seg S-E-G-M-E-N-tation 很简单， T-A-T-L-O-N segmentation， 来每日一词。所以蔡同学不要画蛇添足，不要乱加字啊。Segmentation 这个字呢，弄法律的人，弄贸易经济的人，市场区隔这个字没有错的理由，好吗？我们再往下看。One of the smaller groups or amounts that a larger group or amount can be divided into， 就是把一个大的群体分成很多小的群体，叫做区隔、区分的意思。好，它的造句就 Each of these products is aimed at a specific market segmentation。他说每一个产品呢都针对这个市场区隔啊来做，这就是蔡同学你的 This is a note。 这个严正声教授说错了444个字至少，网友呢去用这个 电脑去比对，证明错了570个字，我到目前为止已经抓了超过200个字，整个论文还没走到一半。好，我们接下来呢，看看上帝今天要告诉我们什么话语。出埃及记20章16节，这个地方我们昨天提到不可做假见证陷害人，圣经上面不断的提到不可做假见证陷害人。接下来在箴言的6章16节到19节，圣经上说耶和华所恨恶的有六样，上帝所恨恶的有六样，不只是讨厌哦，上帝恨的恶的有六件，连他心所憎恶的共有7样啊，他心上所憎恶的一共有7样。那么哪些呢？高傲的眼，撒谎的舌，流无辜人血的手，
图谋恶计的心，飞跑行恶的脚，图谎言的假见证。我再念一遍，图谎言的假见证，并弟兄中不散纷争的人。上帝讨厌做假见证陷害人的人，所以蔡同学，你作为一个原告，你的每一句话将来在审判的时候都会句句供出来，我们都是。所以张敦涵、林鹤鸣也好，周江杰也好，王什么宇的，还有段宜康，还有海外的那些论文们说谎的人，请记得圣经箴言，还有出埃及记，不可做假见证陷害人。我们彼此反省，祝大家平安喜乐，有个愉快的夜晚，明天见。